同料的6条古珠正取野的达拉干。说实话，我们平时出这种古珠特别的少，特别是达拉干的，能叫达拉干的，它的品质不会差，味道也不会差。凉凉的香韵啊，有一点哈密瓜的清香，非常的好闻。重点是这一批料子够老，看到没有？品相也足够漂亮，花纹很好看啊。这个纹理真的很特别，我还是第一次见。这一款男士女士都可以佩戴，冬天夏天都可以啊，特别适合搭配衣服啊，很漂亮，很有内涵。喜欢的朋友评论区给我留言。